知名旅游杂志《孤独星球》发布了明年最值得去的全球旅游城市排行榜，台湾台北榜上有名。后疫情时期，各国恢复旅游业，《孤独星球》杂志及时推出了2022年最值得前往的旅游目的地。在排名前10最值得去的城市中，台湾的台北仅次于榜首新西兰的奥克兰，名列第2；德国弗莱堡、美国的亚特兰大和尼日利亚的拉各斯分别排在第3至第5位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陈志，欢迎观赏这视频。今天天气突然变冷了，大家要注重保暖。我今天来到了南机场夜市，来这里吃米糕，跟着我一起来看看吧。小迪筒仔米糕坐落在南机场夜市入口处第一家，非常容易辨识。南机场夜市附近没有捷运，只能坐公车。从捷运西门站坐往南机场的公车大约5站，在南机场公寓站下车，过马路就到了。南机场夜市的美食非常多，来台北旅游，这里是必访的景点。
小迪同仔米糕除了米糕，还有卤肉饭可以选择。我今天点的是同仔米糕，台式米糕十分软糯，咸香之外，浇上了大量的海山酱汁，多了一层甜味。这里的排骨酥汤绝对必点，排骨经过5香腌制、油炸和冬瓜共同蒸煮，肉香融入汤中，鲜甜还带着中药香气，十分好喝。卤蛋和卤阿给是用卤肉饭的同一锅酱汁，神秘香料和生抽、老抽融合在一起的卤汁，韵味十足，阵阵香气在嘴中化开。很可惜他们没有得到必比登的推荐，不过营业一天，在地人络绎不绝的排队抢食，对他们而言可以稍作安慰了。感谢大家的留言及点赞，我都收到了，谢谢大家的观赏，我们下次再见了，拜拜。